在工业热处理领域，精准安全是不变的宗旨。洛阳巨星推出电动上开门高温电炉设备，该设备适用于地质勘察，并广泛应用于锂电池正负极材料实验。稀土永磁材料烧结，专为高端实验室与工业生产打造。该设备采用独特的控制系统与楼层分体系设计，有效隔离热源对电气元件的干扰，大幅提升系统稳定性，支持氮气、氩气等多种气温环境，是科研院校与工矿企业研发部门的理想选择。搭载西门子 TLC 自动化系统，采用集成化电路控制，实现正负1度无超调的控温精度，支持30至50段可编程曲线，升温速率最高可达每分钟45度，并配备 RS485 通讯接口，实现计算机远程监控与数据管理，以便随时观察工作状态。炉膛采用真空成型高纯氧化铝聚氢材质，耐极热极冷，配合3层保温结构，节能效果较老式电炉提升80%以上。采用内外双层炉壳与风冷散热结构，炉体外壳温度始终小于或等于45度，极大改善了车间作业环境，保证操作人员安全。洛阳巨星以匠心淬炼真火，以科技制造未来，为每一次的高温实验保驾护航。